教育者们最终还是感受到了圣诞节的气氛到来。德国 ZW 经济景气指数创下四个月来的新高。今天与我连线讨论该数据及其他数据的嘉宾是 CMC Markets 的首席市场分析师约翰·斯坦茨。约翰，最新的 ZW 经济景气指数略超过预期，数据显示为 6.1。似乎德国这个欧洲最大的经济体在经历年初的低迷之后正开始积极复苏。那么您认为经济复苏的主要驱动力是什么呢？数周之前，我们曾对德国经济的增长表示相当悲观。但鉴于这些公布的数据来看，明年德国的经济将会比预期的更加稳定。今年的德国经济存在数个严重问题，但尽管如此，复苏的进程还在持续。对于明年，我们相信不仅能够看到经济更加走稳，而且应该还能够看到积极复苏。此外，欧洲央行非常直白地表示出自己的意图，即明年还将继续放宽欧洲的货币政策。目前来说，欧元对美元的汇率处于中间水平，也许在未来几周里，该货币对汇率会有所上升。但2016年总体来看，我们仍然是看跌欧元的，这对于德国来说也是一件积极的事情。正如大家所看到的，影响到多数国家的经济困境也未能阻止德国经济的恢复。移民危机、大众丑闻还有地缘政治危机等一系列事件之后，我们仍然看到利好数据。虽然这些因素也造成了市场的不确定性增长，但德国成功地避免了经济悲观情绪的累积，是吗？我们都知道，媒体们都在积极地跟踪大众汽车公司丑闻事件的发展，了解其对经济以及国家形象的影响。但是如果让我们来看一下真实数据，那么这并非如同报刊上所描述的那么不堪，一些言论则是被显著地夸大了，以制造噱头。目前德国大部分经济指标仍然是稳定的，欧元对美元的汇率不高，德国经济以出口为主，因此低利率是积极事情，这也在过去一年支持着国内经济。另外不要忘记低油价，这也起着一定的作用。接着让我们来谈一下 DAX 指数，上周该指数主要驱动力是什么呢？我认为上周主要驱动力就是美联储进行的今年最重要的汇率，也就是过去九年以来的首次汇率上调。由于中国市场波动性增加，美联储没有在今年九月份加息，他们在十二月份解决了这个问题。如果让我们来看一下一些市场情况，比如说美国国债，特别是五年期和三十年期国债，那么我们将会看到很多银行已经对冲了利率上涨所能引发的风险。总体来看，市场参与者已经对美国收紧货币政策做好了准备。本期嘉宾是 CMC Markets 公司的约翰·斯坦茨，感谢您的意见分享。本期节目到此结束，更多精彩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再见。